今天我们修一下这台洗衣机，品牌是小天鹅的。我们先试一下机，你看显示1.3，像这种情况一般都是门开关的问题。我们打开看一下吧。先拆掉固定螺丝，先开上盖，再把这一圈的螺丝拆掉，拿下盖子。你看，冬天就要来了，老鼠准备在这里盖房子搭窝了，不小心把线弄断了。如果不弄断，我想这个房子已经住上了。你看，已经接好了，插上电源试一下，你看立马就好了。感谢您的观看。